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凯。那今天是阿凯的特休假，那下午就睡饱饱的，差不多两点多醒来，整理一下东西，背着背包骑车就出门喽。那我们今天要去的目的地是175东山咖啡公路。其实我很喜欢拍摄像这种影片，因为我们平常上班的时候都是比较紧凑跟比较高压的一种生活，那你可能可以利用一天或者是半天的时间，你就可以骑着车放松一下，到你想要的一个景点喝个咖啡，是不是也非常的惬意哦？因为是平日的关系啊，所以骑车在市区没有什么太多的阻碍，也没有什么太拥挤的车流，就很顺畅的，已经很快的就骑到了新化区。那到新化之后，开始会觉得，高楼大厦变少了，然后你的视野变得更辽阔了。这个就是我们可能想要追求那种骑车的感觉，放松、放空，然后可以让自己的心灵得到短暂的沉淀，我觉得是非常的棒。其实我觉得开车虽然很舒服，但是开车少了那种骑车能够得到的那种自由度。比如说你在路边看到了不错的美景，想要下来拍个几张照片，或者是好吃的美食，随时要停，这个可能就车子比较做不到的。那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台南科学园区比较外围宿舍的部分，那现在看到路上没有什么人，但是因为阿凯回程的时候经过这边，真的像飙车场一样，真的太多人，而且速度都超快的，害我突然觉得，我是骑太慢挡到别人的路了。那可是看了一下我的油表，其实我骑得还蛮快的哦。对，那很快的又进入到台一线善化皮球场这边，那这边的话大车连接车会比较多一点哦，所以骑在这边的时候可能要非常的留意一下四周围。那其实阿凯对于连接车等等这种大型的重型的一个车子的载具，其实我不会觉得很害怕，反而是非常的有一种亲近感，因为小时候家庭背景其实都是跟砂石车一起长大，甚至是还有让那种砂石车载着去学校上课。很快的骑着骑着已经进到关田了，在这边看到关田两个字，马上想起我当兵的回忆哦，因为我就是在这边受新兵训练的，隔壁的新中，对，就是报告班长那部影片的那个营区。那沿路一样会经过这个乌山头水库与八田雨衣的一个纪念园区，如果有时间的话其实都可以停留下来参观一下，但是它好像平常日是没有开放的哦，所以如果经过的话例假日是可以进去走走的。那我之前有进去过，其实里面的日式小屋也别有一番风味。进到174以后，我相信这个就是所有骑车来的人的重点了，因为迎面而来一个又一个的弯道，你会不由自主的享受在这种骑乘的一个过程中，只是可能要特别留意，因为对向车道有一些车子很会吃线，所以你有可能一个弯道过了以后马上迎面而来就是一台车。阿凯在这边骑的时候就有遇到一两次，甚至是地上也会有一些小碎石头，所以一个不小心可能车速过快的话就会有打滑的一个情况发生，所以要特别的小心。那其实今天的气温算是还蛮凉爽的，所以阿凯就只有一件运动 T 恤加那个轻便的外套，就直接一路这样子轻轻松松的一直往上骑。但是在这边提醒大家，就是进来这山路之后啊，就是没有任何的加油站，所以可能在要进174之前哦，请把这个油箱加满，才不会有过咯。那大家看到这边就是刚刚有一台车吃线了，不过它是为了要闪这个隔壁的那一个农用的一个机具啊，所以也不能怪它。但是骑山路固然好玩，但是有的时候就是会有这种突发的状况，所以
放松放空的同时，也记得随时注意周遭。因为是假日的关系，所以基本上有蛮长的一段时间都只有我一台车在骑，不然这边假日是非常多人在这边练车，算是一个台南很知名的一个练车点。正在看影片的你，是不是也有来这边练过车？那接下来要到的地方是174有名的骑士驿站，驿骑士咖啡。这边啊，跟大家说一下，阿凯好险是平日来，不然听说这边假日的时候，你想要坐在这边悠闲喝个咖啡，要先打电话定位，因为一位难求。好，那直接进来到里面以后，慢慢的步行进来，你会发现老板真的是蛮用心的在整理这一块平台，弄得非常的干净，然后也蛮舒适的。那另外这个就是他们的天空之桥，算是一个小小的观景台，那底下是透明的，站在上面啊，虽然不会很高，但是我有看到一些小朋友跟男女生的情侣在这边的时候，女生扶着栏杆慢慢走，有点怕怕的，看起来还蛮好玩。骑士驿站的消费啊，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合理的啦，因为毕竟在这个山区，然后把这个平台整理得这么的舒适，那餐点的价格大约落在100块至380左右。所以如果说今天要在这边休息的一个车友，可能你要有一点点心理的准备，但是我觉得值得，因为坐在那边听着老板所放的歌，真的是很放松，享受片刻的宁静，那种悠闲感，我觉得是金钱买不到的。出了骑士驿站之后，再往上骑一点，到了174跟175交汇的地方，也就是175东山咖啡公路。那咖啡公路骑起来的感觉跟174骑起来的感觉大同小异啊，只是我觉得这边的一个路况有稍微比较不好了一些，然后车道稍微比较窄一点点，所以骑乘在这边的时候也不用特别的紧张，其实就是放松的继续骑车吧。175咖啡公路，我边骑边算了一下，大约有7-8家的咖啡厅吧，都是自产自己烘焙，然后并且有在贩售的，所以如果你骑来175的话，你也可以四处的去品尝每一间他们自产的咖啡。那很快的来到我今天的终点站，也就是崁顶福安宫。每个台南人应该都知道，在山上香火鼎盛的福安宫土地公庙，对，只是说现在刚好在做整修，所以上去没有办法看到整个一个全貌，比较可惜了一点。回程的时候，我也没有仔细的检查 Google 导航，他帮我设定的路线，就带我来我第一次来到的东园老街。当下停下来查了一下，哎呦，原来这边在假日的时候是非常的热闹的哦，而且好像还蛮多美食在这边的，所以有机会的话，应该还要再来走一趟。然后从这边开始之后啊，Google 小姐她就开始带着我走了。不是我原本来的一个路段，是直接从路与路的中间两条线道中间穿越过去的产业道路，让我边骑边越来越害怕，因为旁边没有住家，没有人，甚至连条狗都没有。结果当下我的脑海中马上浮现一些外国的恐怖片，一群人骑到不知名的山路上面，等你骑经过之后，闸门就关起来了，恐怖片就开始了。啊，开玩笑的，但是当下真的是有一点害怕，好险现在还是白天，不然其实这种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虽然我是台南人，但是在这种山区，其实我也是蛮不熟的。靠着 Google 小姐
精密的导航，让我从县道与县道中间直接穿越过去哦。甚至在途中，我还曾经停下来查了一下，我现在到底在哪里 ？OK。最后呢，就用这个美丽的稻田跟夕阳，准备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今天的一日小旅行准备又接近了尾声。这种一日能够去的景点，以后未来也会陆续的推荐给大家。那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也可以帮阿凯按个赞、订阅跟分享，并且开启右下角的小铃铛。如果阿凯有什么影片，你可以优先收到通知哦。那也希望说今天的影片能够带给我们每天辛辛苦苦上班、忍受这个压力摧残的各位朋友们，可以得到短暂的放松效果。那记得阿凯如果有影片，一定要帮我按赞哦。一日小确幸，175东山咖啡公路，影片就到这边喽。希望能够继续带给大家更好的作品，更好的景点。拜拜喽。